大家好，欢迎收看三月二十六号公司暗时新闻，我是孔阿文。新闻一开始，先来看今仔日的重要消息。台北市要收回这客运台北西站，这影响到两万名在台北家人通勤上班的民众。抗议中国 KOM 五零三航线，有民间团体突袭陆委会进攻陆委会大厅，和警方发生冲突。台湾是也门政乱，也门的总统已经到来出国了。先开始来关心的，依然是这日本辐射污染灾区的食品，那亲像荷兰来改掉标签了后进口台湾，台湾这件代志，这唔让好这立委来批评讲卫生福利部边境把关破工无效，阮好业者是话完妄讲因无偷改制造的地点，啊，不过是有数今仔是开记者会表示，虽然日本的食品产地代码无统一，啊，不过进口商绝对有义务爱对着食品安全负责。阿伯也好，他进来的这些的产品的标签，你们是自己贴的吗？贴日本贴的，全都日本贴的。如果你今天进一万箱，全都日本贴的。卫生局稽查人员去业者仓库，业者表示，这亲像辐射食品的标签，全部拢是日本进口商代。而且稽查员阁发现，铁罐牛奶红地糖的中文产地标签拆开了后，竟然是来自业者区的清洁线。虽然业者召开记者会，发文讲无篡改制造地，但阁予卫福部小事反击。2015年9月11号后面有个 Z， 然后它直接印在包装上 ，Z 就是千叶县。好，这些都是我们在厂商的仓储里面所查扣到的产品的违规的太阳。小苏表示，不管业者是不是知影，拢必须爱强调查清这点。虽然日本食品的产地台北部一定的规则，每一间业者品牌也无同款，但不过进口商应该对食品安全负责，不应该让亲像受到污染的食品进口台湾。而且这亲像新报不是在进口商，为26号开始，海关进口会要抽检，改做一批一批查检。只要有查证到一家业者如果有违规产品的话，在当日就已经立即调高成为主批查验。小苏强调，所有亲像受到辐射污染的食品，都必须在27号拜过暗时12点进行完成一分式回收，而且一直到26号为止，拢总查到亲像保险、保食材产品有286件，已经封存104.4栋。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数伫这越南核能所起的钢铁厂长 M。在8点的时阵发生一件重大公安意外，这钢铁厂的烟气规个拢倒来。根据当地这台塑的高层表示，到当位置上无已经造成12个人死亡，20多人也搁在救治。啊，这烟气先哪会倒来？原因也搁在调查。tin từ Việt Nam, sập giàn giáo tại khu kinh tế Vũng Áng ít nhất là 14 người chết.越南媒体的大篇幅报道，台塑越南核能工厂传出重大工安意外，一张厂区事故的相片，让人看甲真惊吓。大型的烟气倒落去，堆成废铁。越南地方政府出动数百名的警力军队全力的抢救。3月25号19点52分，滑膜施工架从15米高坠落，39个人送医院，12个人已经过世，27个人在救治。台塑越南核能工厂的高层表示，这件意外起因由承包商韩国三星在进行厂区内钢管防泡堤顶箱工程，当时失调阀膜过程意外落落去，也不过原因不明，由原来调查。当时三星也动员200多人，甲数台大型的机库到里救灾。承包商是韩国三星公司，它在我们厂区的工地内有一个沉箱预制厂。那它发生滑膜施工架从15米高处坠落的意外，那施工架上面的工作人员就随着施工架坠落。事故原因还在调查中啊。2007年，台塑集团投入1000亿的美金，在越南兴建一贯化的钢铁厂，打造钢铁王国。也不过，在去年越南暴动事件，致使900名的大陆籍民工受伤。高炉投产进度为原定今年上半年完工，延到年底。今麦阁发生一件工安意外，敢是会影响高炉的工程进度？台塑高层表示，也伫咧评估中，并且发布新闻稿，强调现阶段以安置受伤的人为优先，一定今仔日将会当清理意外现场，做最后伤亡人数确认。记者综合报道。
不管中国这边家己伫这海峡中线为了这 M503的航线，近来公民团体今日是突袭了陆委会办公大楼，也佫攻占了大厅，含警方发生冲突。啊，国安局长李祥洲伫接受陆委质询时阵表示，讲这503这条航线是商用的航线，袂对着咱的国家安全有造成威胁。花桥高火叫陆委会注意下联出来，在作为新增公民团体不满中方擅自伫咧海峡中线威胁 M503顶航线，危及着国家安全。二号早起，就是陆委会办公大楼攻占大厅，也布条抗议，甲警方发生冲突，尾也被警方驱离现场。国安局长李尚钓到立法院备询入面问到这件代志，伊讲 M503航线是商业航线，中共军机航线向内面叫，袂危及咱国家安全。再后来谈判，再后退六个海里，一共退了10多个海里，这某种程度来讲是我们谈判成功，怎么会说是我们丧失国家的尊严跟主权呢？他现在坐在巡弋往内缩了，那变成国际商用航线，相对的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阻碍这个隔阂上的一个保障。另外，马英九总统临时拜访新加坡，来向新加坡建国总理李光耀行礼，行程保密，引发着争议。李尚钊强调，国安局绝对是万全的环境来面对处理，而且国人相信国安局会做万全的准备。记者综合报道。台南艺术大学有一个音乐系学生囡仔，为着要摕到零学分的服务教育的必修的课程，来做过多马拉松的志工，想袂到讲伫个会场发生车祸死亡。今日报家长是出面要求相关单位要做好监督的责任，有哪可能要申请国家赔偿？我不懂为什么你们是清晨5点才开始保，而不是凌晨12点？难道你们不知道保险公司是怎么样保吗？你们台南市市政府是怎样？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告你国赔？大声控诉的是台南艺术大学生老学生的阿姨，因为伊的外甥阿弟参加台南市政府主办的国道马拉松中担任志工，活动结束后却在会场的途中车祸死亡。因过事发了后，发现身办受伤，只替学生投保早起5点到下顿2点保险，同时面对相关单位负责责任的态度非常不了解。当发生这样子的事情的时候，你们处理的方式？让我们家属没有感觉到你们站到我们家属这种伤痛的立场下面去陪伴我们去处理这些事情。面对家属所提出的保险问题，台南市教育局答应会依照合约向邱雄战国策提出诉讼。在市府的立场，我们据理力争。那我们这边所根据的就是根据我们的合约，我们订定的合约来跟战国策来做一个处理。当然，这个就会牵涉到诉讼的问题。学校面对教授所提出的协助监督的责任，也承认作业上确实有疏失，以后会严格监督。我们会针对公务机关这个活动的性质，到底是不是属于赚钱的，还是怎样影响到作息，让学生没有充足的睡眠，我们一定会做一个改进。一场意外造成一个家庭的破碎，是任何人拢无愿意看到的。不过未来相关的校外课程需要有配套措施，才会当避免类似的事件再发生。记者综合报道。咱看台北市即马为着要推动社区门户计划，要将这个国光客运台北西站的用道收回来，要改做公车弯。啊，不过这有哪会影响到家人？每时间有20000名通勤的民众，今日就立委找家人甲台北市府的官员研究，讲看是毋是当伫台北车站附近又搁找一个新的所在嘞。柯文哲推动西区门户计划，在明年2月要拆掉国光客运台北西站，改建做公车弯跟活动广场。消息一出来，引起基隆通勤族的不满，因为更加不方便。国民党立委徐少平26号就找来台北市政府跟基隆市政府各交通部召开协调会，希望会当在台北车站周围200公尺的范围内，搁再找另外土地来起候车亭。以200公尺为半径，车站为圆心，然后画个圆，能够找到一块土地作为盖为候车站。
除了要新建候车亭，李伟嘛希望在车站完工之前，优先是以台北车站东三门还是北门站来做停靠站，嘛希望台北市政府和交通部会当针对土地取得和法规松绑的这个问题，尽量来协助。各公客运表示，台北西站一旦负担2000万旅客的运量，一旦拆除，新站确实无适合过上远，那么只是增加旅客的不方便。如果在火车站做到地区的话，我认为这样对旅客的影响就会很小啊。我们都是一个开放的态度，那希望国光客运能够就以民众的角度规划出一个最适合的调整的路线来。因为台北西站的土地是台北市政府所有，公文处表示，收回台北西站的土地是为了要配合年底机场捷运线的开通，减少交通的黑暗期，对家人的旅客抗民意。31号会举行北基的城市论坛，会进一步讨论西新站的可行性。记者小罗汉林台北报道。台湾是行政院长毛迪哥，即马甲盈盈藏真久的台北金花街的这啊行政院长官舍偷放出来，讲未来要让这所在成做台湾第一个这社会企业的聚落，让少年人会当甲遐当作共同的工作空间。行政院长毛迪哥带领着各部会官员加青年创业家大声喝赞，见证台北金花街的行政院官舍转型成做社区聚落的重要时刻。因为有了我们这样一个金华这个圆梦园的出来的出现了，我们在社会企业将来的这个在台湾的发展可以大起风云。经了近十年无伫咧使用嘅行政院长官舍，占地有1000多平，伫马政府时代无院长大过，所以即马现任院长毛迪国决定把这个空间解放，作为社区团体共同工作空间，会当办各项型嘅活动，也会当当作青年创业嘅咨询服务站。而所谓嘅社会企业，就是鼓励少年人开公司来解决社会问题。我会很希望可以来到这里，然后就认识到很多各个不同领域在台湾耕耘的人，容易让刚开始创业的人能够有发挥的，就是当想要找到资源的时候，知道要去哪里找。给大家一张空白支票了，就是我们把这个园地开放出来，社会企业这一块我们究竟要怎么做，大家来填写。创业创新基本上确实是一个生态系，那我们政府的责任是让把这个环境创造出来。毛迪国表示，未来青年创业专栏也会加强政策加网络上的连接，让少年人对找资金、创业空间、到社区活动等大大细项，都会当用上快速的方式来掌握。尤其在上近半年来，就让开放社区团体来进行使用。记者综合报道。那么有的剧团的命运都无像你遐好咯，为着台北上演文创古区边的这個卡蒂米戏剧俱乐部，除了有固定演出，更加是栽培演员重要基地。啊，不过对着上演文创古区的演员愈来愈好，当地处所讲短短五年内面都起了四倍，剧团根本无法度负担，只好搬走了。笑讲家己是世界三大男高音，戏剧演员唱歌时阵表情趣味，肢体丰富。这座舞台就是卡米蒂戏剧俱乐部的重要基地。演员八年来，逐礼拜五场表演超过2000场次。不过，这个我上演文创园区，会当讲是台北市的戏剧地标，煞特别消息啦。正在烧烟，文创园区旁边不能自由做文创，不可能，只能盖百货公司哎，只能去成品买精品哎。卡米蒂戏剧俱乐部五年前搬来，大巨蛋被动工，储水40000多，想未到文创园区营运了后，一口气起4倍到18万。俱乐部负担未起，决定离开，但嘛怨叹，基地除了表演，阁负责演员培养，但真正做文化工作的人，煞无法度伫文创园区周边活落来。但是我们现在看到文创园区，不管是华山或者是松烟，其实都只有消费端就是最终端最下游的，但是上游的没有人来建立，那我到底要卖什么？卡米蒂表示，台北市虽然有其他演出的所在，像华山、红楼等等，虽然这租金不算贵，不过那逐场拢要重新布置，起舞台成本特别高，因更加真歹负担。所以来，因会先做幽默民族，以喜剧卖戏的精神进行全台巡回演出。记者林清文公家报台北报道。
警察署长王道国要伫四月初开始退休，赖清德今日宣布由现任的新北市政府的警察局长陈国温来接。陈国温今日出面表示，讲是伫今日一早较知影这项人事的，伊会尽全力为着国家社会服务。陈国温是中央警官学校44期毕业，中央警察大学犯罪防治研究所博士，捌做过警政司委警政委员、主任秘书。伫新北市做警察局长的时阵，也处理过政界结婚杀人案，资料正完整。陈国温立达讲，未来将会尽全力把工作做好。我会跟我们全体警察同仁一起努力，持续做好维持治安稳定、交通安全顺畅，跟改善服务品质。我们一起努力。陈国温强调，上任的重要任务之一，就是针对明年立委加总统选举的委员工作。我们全体警察同仁一定全力以赴的做好各项委员的工作，希望我们展现更高的服务品质。郭台铭警政署长本来是要由警察大学校长赵建兴来接，因为连锁案提前被曝出被封杀。对此，陈国温强调，伊是伫今仔早起才知影这项连锁案。这个不清楚。谢谢大家的关心，希望我们一起为警察工作来努力。另外，内政部长陈慧玲为了表扬王德军对警政工作的贡献，将会在立即颁发奖章来表达对伊的谢意。记者综合报道。无水库防洪，那影响到笋仔的产量，伫南投、德山、鹿谷这个所在春笋，讲产量只有去年两成，好在笋仔拢是哀求，都惊这产生连锁的效应，刷来两三年，阵啊无笋仔，通个办咯？地头向土家一割了，就是无看到笋啊！就算是有不收割，也因为无落雨，鸡拢已经打乌去。本来应该是在长春笋的季节，那我们看到这个顶芽，它已经开始干掉了，就代表缺水非常严重。这样的笋子也不好吃，因为它缺乏水分，所以还是要天公作美，赶快来场及时雨，才能够看到雨后春笋的盛况。今年天公伯啊，无到三天，一直拢无落雨。自冬天到春天，严重无够的雨水，河底只不计的春笋未火大长，产量是无够去年两成。笋农正烦恼讲，唔那是今年笋仔产量歹，兼着笋仔母长了，明年后年开始恐怕连笋仔拢无通卖。足细只啊，啊，佫继续唔落安尼，佫半个月也无落，可能会无笋无。去年的春笋共计的交货量也够有15吨，不过今年连8吨拢无够，农民只好是期待所来梅雨季会当带来有够的雨量。记者综合报道。在北部地区，这礼拜落雨虽然有较少，而且石门水库、集水库估计会当增加10天的降水量，啊，不过这恐怕依然是真严重。国军这边今嘛有拿出动了净水的设备，加这海水淡化机的台面，估计讲每一天会当来生产清洁水，会当提供给60000人。连续几落天拢有落雨，搁再加上连降前后斗三天，自23到26早起，石门水库集水区落了55.9毫米，累积850000吨水。虽然会当增加10天的降水量，也毋过水情依然是真严。国军也启动抗旱行动，出动机动净水装备来台面。每日最高可实施连续20小时作业，区分淡水源及海水源。淡水源每日最高可产出60000加仑之饮用水。海水源每日最高可产出44万加仑之饮用水。水工接起的启动装备了，这个有24基滤芯，计上1420万的机动净水装备，透过四道过滤的系统，会让净化淡水和海水，加怪比直接滤掉。它最主要就是 RO 逆渗透嘛，哦，直接从外面抽取水源抽取进来过滤的水，经过检验合格之后，就可以直接使用生饮，不用再煮沸。净水车其实就是一个超大型的饮水机，机动性强，再加上这个海水淡化机，官方估计每天产出的净水一旦提供给60000人饮。目前有2台的净水车跟净水装备，那我们另外还有2台的海水淡化机。那针对我们群里面的一个作业能量，所产出的每天的产出的一个净水，可以提供约60000人的饮用水来使用。面对欠水的情形，各单位拢传了单，国防部也台面支援抗旱任务，会当提供再温一个净化民生饮用水，提供给民众使用，舒缓用水的需求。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是华航的属地航空台湾虎航宣布四月初二要来开通横东京航线，这呢是咱台湾的第一间本土的这属地航空要入去日本航线。啊，不过旅行社估计，因为日本线即马依然是人差，真侪人要去，属地航空所设的这优惠推销对市场整体影响无大。四月要去东京看樱花，还是逛街买物件，阁有新的航空会当选择啊！华航转投资的廉价航空台湾虎航宣布，四月二号要开航桃园东京，早起会到转来，一天一个来回，单程的票价无限税是3999块，拜五会另外宣布开航的优惠价，已经引起真侪旅客的注意。去日本的话都差蛮多的，对，差多少？跟旅行社的话，应该有差几千块。我可以牺牲餐点，然后便宜一点的话，当然我愿意啊。虽然虎航的优惠价还未出炉，不过日本专利控旗下的香草航空，下晡已经赶紧宣布东京线单程1388块大促销，廉价航空出现东京线的折扣战，暑假复兴转投资的威航也会加入战局。不过旅行业评估，对整体东京旅游的市场恐惊是影响有限。目前来讲的话呢，因为还是需求大于供给的情况，所以呢，事实上在航空公司的票价的部分，并不会做非常明显的一个调降。也只提醒廉价航空也是以自由行的旅客为主，促销票嘛，敢那占小部分，搁会另外加行李托运、加食物件的费用，除非是提早抢票，啊无加传统航空介绍差无济，到底敢会好，民众爱家己评估。记者林庭路、张良雄台北报道。来看是说阿拉伯半岛的也门，即马局势出现了重大的变化咯。这民兵清理运动即马继续在进攻。也门的总统哈提公已经都离开也门，啊，即马为着要来依附着这也门政府的合法性，这沙特阿拉伯带头的联军的战机，有那对着也门的首都发动了空袭，所以即马这国际股市甲油价有那因为安尼有产生一挂变化。沙特阿拉伯官员证实，因26号已经出动100台战机，并且动员15万名士兵，针对也门境内涉派民兵组织清廉运动，在首都沙那所占据的军事设施发动空袭，并且讲总共有10个国家参加。虽然无讲是多一挂国家，但过路透社讲，包括埃及、摩洛哥、约旦、苏丹拢有参加空袭。虽然美国无直接参加，但过华府已经表示支持这项行动，也愿意提供后勤甲情报支援。所以讲，这边行动是要主动清点运动的攻势，为何总统哈迪政权的合法性？The use of force is always the last resort, and it is with great reluctance that we took this step, along with our partners in the GCC countries, as well as outside of the GCC country. 虽然说国共轰炸是轰炸沙那的军事设施，但过历来的卫兵显示，沙那的驻地区遭到轰炸，有真侪平民死伤。今年运动批评沙国的空袭是侵略行为，也讲有逮捕也门的国防部长苏麦斯。其实沙国的介入也门局势，主要是今年运动离过攻占雅典，炮轰哈迪总统创新的所在，并且出将近300万台票，被提哈迪的人头。譬如哈迪离过是赶紧走离也门，因过也门的外交部讲哈迪人也过伫咧国内，只是沙国国家安全的所在，也只讲伊朗支持的青年运动加前总统沙利军队要甲也门推。向毁灭之路。ستكون سيطرة الحوثيون بالنسبة لهم فرصة جاذبة وستبقى اليمن أرض الحوثيين والإرهابيين. 目前除了阿曼以外，中东主要三个国家，一个埃及、巴基斯坦，拢已经宣布要大力对抗清廉运动的军事行动，也无排除要发动地面战争。因此，伫咧短期内将会对国际股市甲油价造成波动。阿拉伯联盟国家在这礼拜六也将会在埃及针对也门的局势开会。记者综合报道。德国属地航空对这事件夺到150条的人命，依然正分布在10个国家，其中这德国西部的边界有10几个这高中的交换学生，有那不幸罹难，另外有那有2名这歌剧的声乐家不幸坠到这班训练机哦。
哈尔滕小镇格罗索挂的国旗，25号赶上了乌色的时段，突然不幸并送德意航空失事班机，科尼克高中的18名师生，因是继续为伫西班牙的交换学生课程，为巴塞隆纳坐上这班廉价的航空班机回国。这18名师生罹难消息惊动了整个小镇。教育官员伫记者会上，悲伤的表示，真希望因无坐到这班飞机，都会当避免悲剧发生了。Den Schmerz eines verlorenen engen Familienmitgliedes oder Freundes oder Freundin, den kann niemand, keine Macht der Welt den Menschen nehmen. Wir können ihn nur teilen. Und aus dem gemeinsamen Teilen kann ein wenig Trost erwachsen.两名在西班牙巴塞隆纳利塞奥大剧院歌剧《齐格菲莱》演出的德国声乐家54岁男中音布里扎克和34岁女低音拉德纳，也列在罹难者的名单中。拉德纳随行的红衫以及亚普的初中学生，一家3人全部罹难。马加这两名声乐家共事的警员，25号在利塞奥剧院门前默哀2分钟，经已了解。布里扎克2020年把在台北国家音乐厅演出普契尼的托斯卡。另外，这名住在巴塞隆纳的34岁巴西查甫人雷贝罗，向媒体透露，伊差一点仔就坐到德意失事的客机，加在伫最后一分钟，因为母亲庆生会来取消行程，想袂到幸运的躲过一劫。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到天气，伫个北部地区，明仔夜晚有落雨机会，温度是17度到20度。来看伫个中部地区，南投、昆林、嘉义拢落雨机会，温度是18度到24度。伫个南部地区，温度是19度到28度。伫个东部地区，拢落雨机会，温度是17度到24度。华岛的朋友，金门妈祖。温度是12度到21度。以上就是今天暗时新闻，感谢乡亲的收看，咱再会。你们是自己贴的吗？全日本贴的，全用日本贴的。如果你今天寄1万箱，1万箱全用日本贴的，全都日本贴的，日本贴过来。承包商是韩国三星公司，它在我们厂区的工地内有一个城乡预制厂，那它发生滑膜施工架从15米高处坠落的意外，那施工架上面的工作人员就随着施工架坠落，事故原因还在调查中啊。那落水咧拍平吼，啊，就跳到贵个，那会惊人。用手没有办法打，网子也没办法抓，所以用吸尘器吸比较快。资本额是一定是1000亿，对未来台湾地区银行的发展，同一个地区也好，有一定的发展的商机。中文行不行？日本福岛核灾事件过后，福岛儿童罹患甲状腺炎的几率是事故发生前的千倍，请写出罹患的罹。罹这个字，班字如何解释？罹本来就是心忧，心里忧愁的意思。对，心写的太大了，也太忧了一点。兰陵，你太忧了。一字千金第二弹，校园风云榜正式推出。梦我所梦，草间弥生亚洲巡回。